从未遇过的对手，今天天榜第一，只能输我。徒儿，叶师傅，嘛时候能成天榜第一呀？擂台未落，我还没输，再来！就在今天！文有太极安天下，武有八极定乾坤。今天，我叶北川用我叶家绝学八极拳来挑战诸位。若诸位无人能赢我，那么今天我便是龙虎榜、天榜第一人。在座的都是习武登峰、造极之人，还容不得你在这里放肆。恕我直言，在座的各位，在我叶家八极拳面前都是垃圾，狂妄，简直是不把吾等放在眼里。叶北川，你不要太嚣张，有本事就上来，怕就给我闭嘴！我怕你大爷！垃圾，一个个上太麻烦了，一起来吧！上，就给我！这就是正宗的八极拳，再配上他独创的用武步，这世界谁与匹敌呀？还有谁？好啊，各位，我代表大夏武魂殿郑重宣布，叶北川叶师傅是我们龙虎榜的天榜第一名，4号武尊。叶北川，你毁了我全身经脉，今天杀了我！杀了你，武道这条路不适合你。来人！叶北川，你毁了我习武之路，我杀你全家！去，叶北川，他老婆在城南医院，杀了他全家！老婆，你还是天榜第。小雪，你怎么了？你个混蛋！你知不知道今天从假杀人报仇？小雪被发现的时候就剩下一口气了，而医生说只能跑一个，他为了安逸，只选择了绑脚。谁？杀了他！北川，听我说。小雪，老婆，我在。北川，你看，咱们的女儿漂亮吗？漂亮，眼睛又大又粉，很像。小雪，小雪，医生，医生！北川，走之前有几件事想嘱咐你，你听我说，习武不是为了争强好胜，而是保家卫国，不要想着去复仇。小雪，北川，带着咱女儿过远离纷争的日子，好吗？我答应了。女儿的名字，你想好吗？我想，我现在就想。念雪，那叫你念雪。小雪，小雪，小雪，小雪。
小雪，从此以后我退出武林，带着女儿远离武林纷争。这道封印只要封住了，这世界便无人能打开。如今你封印了9成功力，又该如何保护聂雪？世上有无对手，封印9层，有1层足矣。如果实在不行，用8极拳。3天后，天榜重启，龙虎榜上的天地2榜重新排序。20年了，自从20年前叶武尊消失之后，我大夏武术逐渐没落。现在是时候让那群老外见识一下我们的厉害了。是。天榜重启，我终于等到今天。我闭关20年，终于破解了8极拳的招式，我要把你踩在脚下。放出消息，谁要是有武尊的消息，上千千万，永远得到我赵无极的庇护。天外无怪。大师兄，不打了，不打。菜就多练点，还有3天就是龙虎大会了。你作为地榜第74名，别在这一届绕出去。这一届的龙虎大会，咱们这个大师兄啊，地榜排名36，名次肯定没问题。但这个蒋小武可就不好说了。刚才你用力不对，是用胯腰发力，再用全身肌肉，试一试。叶叔啊，你不在厨房给大伙炒菜，跑来武馆凑什么热闹？对呀，叶叔，想练拳，让大师兄教你啊。大师兄喝茶。师妹，知道你喜欢大师兄，可是没有必要在我们面前秀恩爱吧？我偏不，大师兄教训教训。来，大师兄，比试比试。来呀！刚才你的用力不对，是用胯腰发力，再用全身肌肉。都不好好练武，干什么呢？大师兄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师傅来了，我们走吧。师傅，原来叶叔这么厉害，他只是教了我一下，然后就把大师兄给打退了。什么打退？大师兄明明是让着你的，刚刚他接了你一拳，面不改色的，你没看到吗？对吧，大师兄？是啊，根本没感觉。回去擦药吧，不然明天该肿了。你胡说什么呢？小雪，这是爸给你熬的鸡汤，你尝一尝。你自己喝吧，没事别来武馆。真是不知道，师傅堂堂地榜前30的天才武师，怎么会有你这种不着调的父亲？哎，去，赶紧回你的后厨做饭去吧，别在这给师傅添乱。跟大家说个事儿啊，今年龙虎榜唯一参赛资格在我这儿。去年呢，大师兄和小武都入榜了，今年要争取更好的成绩。同时，我要宣布，今年天榜争夺战我会参加。好，不准参加，不准参加！我参不参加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我是你爹，我不同意。对，你是我爹，你一直不准我这个，不准我那个，你不累吗？小雪，爹都是为你好。行了吧，叶叔，我师傅这么厉害，什么时候轮到找你来管了？今年师傅就有进天榜的希望，别人家的父亲都希望自己女儿越来越厉害，
你的好，每次都拖师傅后腿。你小孩子懂什么？叶北川，我不是小孩子了。这么些年，你一直不让我练武，说是怕我受伤。其实呢，就是你胆小怕事，唯唯诺诺，我真的受够你了。小雪，我答应过你呀，不让你受到任何伤害。天宝真的很危险。我这么些年受到的危险还少吗？我不求你帮助我，我只希望你不要拖我后腿。就是叶叔，从我师傅练武开始，你就没给过他好脸色。别人家女儿受伤了都有父亲照顾，你倒好，我们师傅受伤了也只有我们了，有的时候都替师傅觉得不值，怎么摊上你这种父亲？小雪，其中凶险你是不知道。当年我组织你不能参加，不同意，你妈也不会同意。叶北川，你别拿我妈说事儿，我姥爷都跟我说了，我妈就是你害死的，你连我妈都保护不了，你凭什么挺我妈？我没有资格挺我妈，没资格管我。你现在打师傅，滚啊，滚出去！小雪，小雪，你没事吧？别人眼中的父亲永远是那么的伟岸，能撑起整个家。我眼中的父亲，腰就从来没有直起来过。当我遇到麻烦的时候，你就会像现在这个样子。你不配当我父亲。都说女儿最崇拜的就是父亲，你知道我最崇拜的是谁吗？是20年前站在武道巅峰的大夏武尊。他拥有武道巅峰的精神，是第一位把八极拳打到登峰造极的人。我多么希望我父亲是身处云顶的大夏武尊，而不是像你这样站在山底下挣扎又卑微的老东西。武尊再厉害，也无法保护西安。闭嘴！你没有资格谈论武尊。我师傅年纪轻轻就进入地榜前30，为的就是追随武尊的身影，站在武道的巅峰，为大夏的武术荣誉而战。你这个老东西，帮不了忙就别在这给师傅当绊脚石。叶北川，我最后再跟你说一句，这一次我就算死，我也要参加天宝。我不仅要参加，我要登天宝。张天山，你干什么？踢馆！张天山，你找死！小雪，别冲动，打不过他。老东西，没想到你还挺有演艺劲儿的。我师傅可是空手道顶尖高手，曾一人挑战10名黑带，用10分钟就全部击退。比起你们这些三脚猫功夫强多了。练练学，把龙虎大赛的资格交出来。云城唯一一张参赛资格是我们武馆的，你想要？做梦！张少，我就说了，这帮废物不可能这么轻易的。不给呀，那就抢吧。妈的，敢挑衅我们武馆，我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资格。师兄，你就是去年地榜36，也不过如此嘛。拳头软绵绵，动作也没劲儿，下盘还不稳。你师傅到底是怎么教你的呀？废物！我不许你侮辱我师傅！哈哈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不是在侮辱你师傅，我是说在座的各位都是垃圾。张天山在绕他，3招之内他必败，3招之内他必败。1招、2招、3招。不对，小心！3招。大师兄，大师兄，你没事吧？真的败了。我就说了，大夏武术就是花拳绣腿。混蛋！我就说，你们不要一个一个上网，全都一起来。你放住手！我来
来为大夏武术证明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长手，这是我女儿，我让她交出参赛资格，你们不参加，不参加。老家伙，还挺上道啊！改天去我家给我做个看门狗，我还能多给你点狗粮。那不用，我们自己会做。小雪，退一步海阔天空。叶恋雪，听见没？你爸都让你把参赛资格交出来，我劝你赶紧给我，不然大家都以为你不孝。叶北川，这关乎我大夏武术颜面，你要是再多嘴一句，我们就断绝父女关系。小雪，你听爸说呀！你闭嘴！我跟你不一样，你胆小怕事，唯唯诺诺，但我想成为武尊一样的大英雄。你要是怕，就给我滚！小雪，你滚！别让我瞧不起你，给自己留在这里。大夏武者叶念雪，请赐教。大夏武者叶念雪，请赐教。叶叔，您放心，师傅肯定能赢这个叫张天山的人的。据说师傅可是华夏所有武师里面唯一一个将武尊的八极拳学了7、8分像的。他懂个屁！叶北川，你就好好看着师傅是怎么打败张天山的。现在你还觉得大夏武术垃圾吗？花拳绣腿而已，你真以为你能占到便宜吗？那就再来。叶叔，他还能有什么真格的？他都被师傅打得身形不稳了。他是在蓄力，空手道喜欢用假动作或动拳突击。假动作？好机会！假动作？师傅小心，这个是假动作。叫什么？有本事你上来跟我打！张天山，这是我们2个人的擂台。行，那我就先弄死你！这样子下去师傅肯定要输的。叶叔，你肯定知道怎么打是不是？他懂个屁！距离，距离。空手道擅长把控距离，一旦被近身，必然毫无还手之力。师傅，师傅，拉近距离就能让他打不出力来。距离，原来是这样。张天山，你输了。输？刚刚不过是热身而已。你什么意思？生死状，尽分高下，夜决生死。你敢签吗？不行，不能签。你敢签？我有什么不敢签的？小雪，不能签。为了大夏武术，我必须签。这些瞧不起大夏武术的人，给你们一个教训！拿来！好，生死状一签，既决高下，也分生死。出来吧，阿比！张天山，不是你打吗？我这么金贵的命，怎么可能跟你们这群蝼蚁决生死？你们的对手啊，这可是我特意从西洋请来的地下拳皇 ，KO 过187位选手，地榜第1呢！地榜？小雪，认输吧，你打不过他。闭嘴！认输？叶秘书字典里就没有认输这个字。不过是个地榜第1，师傅这次用8极拳打败他没有问题。小雪，你那不是8极拳。叶北川，你给我闭嘴！不允许你侮辱
我心中的英雄，我更不允许你侮辱我心中的八极拳。八极拳早就失传了。奥比，给我上！我倒要看看八极拳到底是什么样。真的得用八极拳了吗？这就是八极风！这就是八极风！花甲子，徒有其表。哈哈，这就是八极拳吗？原来。这说可以，你给我跪下！不准跪！叶北川，别让我瞧不起你。奥比音，来吧，打死我，我也不会向你们下跪。老东西，听见没？这可是你女儿自己的事。奥比音，打死他！垃圾，你也不行啊！再来！妈的，真硬！奥比，给我慢慢的走，我倒要看看这娘们儿有头告。放弃吧，不能再打了，再打下去你会没命的。别打了，师傅。难道我们大夏真的没有人了吗？难道我们大夏真的无人可打了吗？这要是20年前，武尊还在，哪有他们什么外国佬什么事儿？武尊，恐怕你们的武尊早死了吧？还大夏武魂？奥比，收工。我还没输。师傅，放弃吧，再打下去你会没命的。武尊，你在哪里？快求求大夏吧！大夏人绝不屈服！把你分大夏出大背。希望不是为了争强好胜，而是保家卫国。想打，老子陪你打！